我是晚上就来课，晚上吹冷气嘞，我就课咯。晚上吹冷气，他就坐到车啦，坐到车就一直课，回到家也一直课，课到2、3点、3、4点。后面那个给我吵到顶不顺。啊 ，Kimi Sunday 嘞，你们去哪里啊 Sunday？ 人呢就睡，你课到他干咽了，他就睡。波算睡了，踢更哦，DJ 8点多去游泳，啊，过再来了，他动到我就在课了，课到太阳出来了哦，11点哦，哎呦好了，他就整个人好了。就没有什么课了，你咯 ？I think I have 2 more days to rest 啦。我还有2天可以休息。星期三我开工应该是没有问题。星期三开工。其实哦。咱也无啥物物件买哦，安尼直直行，那喏蛮无聊的。Stephanie， 我睡觉我没有冷气了，我如果戴口罩我难睡的嘞。啊有咯，睡高一点咯，盖掉了，我拿一个枕头压在这边。没有，我那天为什么要去看医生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有点怕，第一有点血，出来因为我有痰。出来有点血，然后课也有点血，一点点啊，我整个人很晕啊，那个脸知道吗？很辛苦，这个眼睛这边很辛苦，可是喉咙没有痛，那喉咙没有痛哦，一直烧呢，咳嗽，doctor 讲你又是鼻涕倒流，满的这边敏感啊，可能敏感。妈呀，金猪蛋很烧的，我很怕，我唔敢吃狼酒啦，我唔敢吃。以前我买给安哥吃，安哥有吃，安哥哦，以前哦那个脚有问题哦，就是喝狼酒跟喝养命酒喝到好的咯。然后养命酒很甜，我不敢喝。有啦，咳嗽比较好，白天以后啦，阿咪都来消了啦。有时候咳嗽是这样啦，老朋友啊，你们会觉得哦，那扁桃腺谢顾不来扯我了，大出，来把路关家嫂来扯我啊，你招待他好好啦，他都来找你了，你要咳到他干咽哦，他才回，没有办法，那交代他好好。Audrey，Hi Audrey， 你要招待到他好好了，再给他回。我现在吃很健康了，大家听，我保镖无啉了。3天1杯呢，我没有去 office 哦，我没有喝咖啡了，我很规矩了，我很乖了，没有哦。你们会觉得今年哦开始4月我中蚊症哦，那个健康就不大好了，连今年又发生比较多事，搞得我应该是6月开始就没有什么直播了，对吗？6月开始到10月开完演唱会又没有什么直播，哎呀，要好好的 figure out 要回来直播了。拿阿多蜜的贴在喉咙1小片，Christine 我跟你讲，我咳到不知道做梦，我睡不好啦，边来边去，阿多蜜我贴在后面腰酸背痛。25号去质量。